挑战用迷你厨房做烤冷面。彤彤，客人要吃烤冷面，你快去做。烤冷面你们爱吃吗？先调个秘制酱料，碗里加入蒜蓉辣酱、番茄酱，再来66颗白糖，一丢丢陈醋，加水搅拌均匀备用。起锅加一点点油，放入冷面，小火两面煎熟，打上一个大鸡蛋，搅拌均匀，翻面继续煎。给冷面刷上秘制酱料，鸡蛋煎熟后再翻过来，也刷上酱料。来根烤肠煎一下，放在烤冷面上，撒上洋葱碎，再来点小葱花，最后撒点烧烤料，把冷面卷起来，再用锅铲切断即可。看起来真香哈，真香！哎呀，客官您慢用。好吃。